抱着了，抱着了，就抱这里了。再抱这个。把椅子也拿来可以。他们像要来我们这儿了。你看，那个声音，对呀，会比那个要慢。因为那个 firework is faster than the sound of 那个小的嘛，那 is because the light travels through the sound。我已经知道了，我已经学过了，在学校。多大？它那个变颜色了。
钟是吗？不知道呀。音乐是他们放的，前面他自己放的，这边的人自己放。那跟着还挺节奏的，让人觉得。Golden shower。那些特别好看的那些来的时候。等下马上去爷爷家了，正好。那我们现在走吗？我们回家收拾去爷爷家。坚持不到。
多久？15分钟还是半个小时？ 10分15分钟。现在已经9点10分。